像是青蛙级的问题，好不好？我们小本经营。对啊，没有，不应该。哎，讲完就就吧，啊。啊，这么多东西。六七。八九，这个中心花好一点。嗯。九张。这都是你的画作吗？对对对，这个也是蜡染的画作，这个 是蜡染的画作，这个都不是，这个是宣纸，这个是蜡染。好，我传过去的话，你慢慢看，一张张看。搭不到你的购物车上面，搭不到你的连接环节。它可以，刚好也是只是两个啊，它也是有显示的。是 format 对，是江一平。我跟你讲，就是我来找。对了对了，堪用就可以了。是，哦、所以我是想说是堪用，是可用。还是说，所以那个人说我已经给了。老师，您很先进呢，还会用 line 哈？啊？我说您很先进，还会用 line。确定了，你按确定吧，按确定。我还没有。为什么要取消呢？刚才你那个没有找到。哦，刚刚没有找到。就像这个比例，像我们的这个软体啊，还是我们必须要有标签，了解。最多传。就是这样的文件写出来，像一本书。那重新再来。好。为什么我找不到？